这是一段逝去的往事，记录了一个刚刚走出校园的年轻人如何经历成长的阵痛，艰难而曲折地走向成熟。这里有青春的躁动，有失落的痛苦，碰壁后的圆滑和世故，以及我们作为一个普通人在利益面前表现出的动摇和妥协。这里有惭愧，有不可挽回的内疚，有一个人对另一个人的背叛，有反省，也有对自己灵魂的深深的拷问和思索。值得庆幸的是，我最终从朋友和师长们的身上看到了作为一个好人的永恒的价值。哎，找谁啊？我是前来报道的。这点信。哦。去吧去吧。谢谢啊。那什么宝贝儿了？啊，先放这儿呗。报完道以后再来取不更好吗？对对对。小曼来了。哎，大爷，我来送报表。哎，快去吧。哎。谢谢您了啊，去吧去吧。同志。请问报道处在哪儿？这边。你跟我走吧。你是新来的吧？啊，刚下船。大学生啊，厉害。是研究生。哟，还把你给说低了，不好意思啊。这边，上二楼找吴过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请进。对不起，问一下，吴过在哪儿啊？你对面看看。哎，谢谢啊。
这谁呀？新来的大学生。 是我叫梁志远，您是吴过吧？什么事儿？啊，那个，我是从北京刚分来的，我到这儿来报到。北京来的？啊，去中医研究所那边已经同意接收了，下午吧。 现在没空，同志，你就给我办了吧，我有一大堆东西搁在楼下呢。你是不看着呢？我忙着呢吗？我这不赶材料呢吗？是局长事儿重要还是你事儿重要？不是，就盖个章嘛，用不了你两分钟。您只要给我盖了章，我马上就走，不耽误你半分钟。 盖章2分钟，在你心里盖个章就那么容易啊？那您说您什么时候答复我吧？下午 ，OK？ 不是您，我要等到下午得好几个钟头呢。同志，您能不能抽出点时间？您哎，我这忙着呢啊！下午，下午，下午，赶紧别在这磨叨了，下午。 对不起，您现在必须得马上给我办了。你说什么呢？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啊，只要你痛痛快快帮我办了，我马上就走。我什么事都没有啊。痛痛快快给你办了？啊？你以为你谁啊？我谁也不是，我叫梁志远，上面写的很清楚。看这架势来头不小啊！我还没见过一个刚分来的大学毕业生就敢在这拍桌子的。 拍桌子的事你不是我，你不办是吧？行，我找你局长去。哎哎，你等等。哎，文局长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位是谁啊？我是新分来的毕业生。哦，是梁志远吧？哎，新来的研究生。嗯，我知道你。 文局长，没什么，我这不赶着赶那份材料呢吗？我这说一会儿跟你办吧。你说的是下午，你别着急嘛，一会儿好好说。来来，认识一下，这是我们文局长。文局长您好，你来一下。哎。 我是不是走错了？这不咱们得按规矩。文局长，哎，你走啊！文局长不是开会去了吗？接着下完这盘再说嘛。文局长都看见了，上班时候下棋，早还说呢。你反正都抓了现行了，你还怕什么呀？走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先走了。
这个人我知道，他的材料我看过了。哦，上大学的时候是高材生。哦，对，北京来的，中医研究所已经答应收了。今年分配下来的研究生有几个？年初有两个，海医大一个，白求恩医科大一个，都分下去了。行，你去把他叫来。哦，好。 小博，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你看这事弄的，来握握手，正式认识一下，我叫吴过，我梁志远，哦，志远你好，啊，刚才把我给忙晕了，对不起啊，哎，你介绍信呢？那个文局长想见你。 你认识文局长吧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走走走，我带你见他。啊，你是从县城考上来的？啊，我父亲是老中医，过去在城里，后来下放农村去了。 成绩不错嘛？怎么样？想不想留在局里啊？留在局里，我能做什么呀？当然有你要做的事儿。现在局里啊，也要改变人才结构。你要感兴趣的话，可以留下。当然了，我没有尊重你的意见。 我反正无所谓，到哪都一样。别人呢想留在局里，都没有这个机会。现在机会到你眼前了，你也不争取，还无所谓。那行，那我就留下。好吧，你呀，去把吴过叫来，这就给你安排工作。嗯。 哎呀，你看这事儿弄的，我说今天这事儿算我的不是啊，千万不许小心眼啊！嗯，不许小心眼啊，千万不许小心眼，好不好？瞧你说哪儿去了？哥，我这人啊，时间长了你就知道了啊，没什么心眼的，说话直，不会拐弯。从此以后我们就是好同事。哎，你干嘛去？我去拿行李，在下面。不着急，不着急，坐，先把办公桌定了啊，就坐我对面，啊，同桌那位置刚空出来。 我对面就坐我对面啊，对对，好嘞，就这儿，来，你就坐这儿啊，单独的，一人一张桌子啊，到时候把你东西都摆上啊，好，就摆好。我对面，来来，介绍一下，这个新分来的研究生梁志远啊，你好，梁志远，你好，小唐，哎，你好，哎，陈主任呢？哎，不是出差去了吗？哦。 我这这是我的脑，其他同志其他同志来，来，哎，这边，来，介绍一下，来来来，这是我们局新分来的研究生梁志远，文局长点名要的，欢迎，请坐，请坐，不，好，这是我们办公室吴过，这是我好朋友房一战小曼，久仰大名，局里一共就这么几个领导，哪能不认识啊？ 哎，我也知道你，也久仰大名。我哪有那么有名啊？有名，房一战的战花徐小曼，徐小曼嘛。你真会挤的人，吴过，你也不介绍介绍我。哦哦哦哦，这个是。小梁，你好，我是易小兰，你会有什么事儿你说话。谢谢。小曼，你们俩也认识一下？我们俩早就认识了，刚才都说了半天话了。吴过，吴过，哎。 小梁，卫生系统里面年轻人少，以后你们俩常联系啊。嗯，认识你很荣幸，我给你留个电话吧。啊，哎，好好，留个电话，留个电话。不，不用，不用。什么意思呀？
这么漂亮的姑娘给你留电话，你还不愿意啊？我不是这意思。哎，小曼，你这后面是83还是38来着？83。给你。啊。我电话，我现在还不知道，知道了我再告诉你。好的。志远。哎，志远。啊。哎。已经住的地方已经安排好了啊，你行李呢？哦，行李我在那个传家室大爷那儿搁着呢。那我帮你搬去。哎，好，那我们走了啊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没什么。